我快迟到了，这下完蛋了啦！不小心睡过头，那是你的自由。不过想要不吃早餐就去上学，妈妈的心胸可没这么宽大。那我开动了。不用吃得那么急，学校又不会消失。你走吧。哦，阿林走啊！这下可我完蛋了啦！我已经迟到了，我睡到8:30才起床，不但没有半个人叫我起床上学，妈妈还逼我一定要吃完早餐才能出门。我开车送你过去吧。